哎，你说什么样的凶器能造成这样的伤口啊？我想办法找答案。笑什么？我想起宋队了，要是他，肯定得跟我说。行了行了，你别跟我说那么多了，你就告诉我答案就行。哎，快过来看呐！一个没脑袋的人！快点，快来呀！真的，我看看，对。哎。这窑废了多长时间了？这个地方5、6年没让人进来过。嘿，这点味儿就受不了了。干刑警这么长时间了，还没适应？不是，我总觉得这个失去头颅的女人有一点单纯。我看你是小资的书看多了。不是，这种想法在我脑海里面老是挥之不去。我们这种人挣的不少，好像很体面，内心压力其实很大。参加登山俱乐部，更多的并不是消遣，而是发泄内心的情绪。这种发泄式的聚会，彼此更容易亲近。于是有些人就成了恋人，比如你和王兰。今天星期天上午应该去俱乐部训练，王兰说她不舒服，我让她在家休息。赵志刚，登山是需要很多专用工具的，有没有一种，比方说前端是钩状或者是三角形的？你说的可能是冰镐，是这种形状。谢谢。你接着谈那60万块钱的事儿。是李强说起要开咖啡店的，王兰特有兴趣，他俩一拍即合，商定各50%的股份。昨天是10号，王兰从银行提了60万现金放家里，准备交给李强。谁想，还有谁知道这件事儿？就我、李强、王兰3个人知道。韩丽，你找我？我到银行查过了，据录像显示，当时的确是赵志刚给王兰取的钱，60万。可现在这60万飞了。赵志刚从今天早上8点半一直到接到王兰出事通知，期间没有离开公司，这点公司职员都可以证明。那李强在干什么？是这么回事儿，王兰很有能力，我很喜欢和这样的女人合伙做生意，就好像和年轻漂亮的女人谈恋爱一样，过瘾。不过，你们不会怀疑我为这么点钱而杀人吧？我这个人从来只会在感情上犯点错误。死亡时间是当天上午的9点50分左右，死于头部开裂伤。从受理情况分析看，是1至2次的致命重击所致。
伤口形状很奇特。据了解，在登山器械中有一种工具叫冰镐，在击打人体的时候有可能出现这样的伤口。死者手中的头发为男性的，都带有发根，可能是在厮打的时候扯下的，但是没有发现其他支持这种说法的线索。墙上血手印的血型、DNA 和死者可以做统一认定。地上有血迹，被清扫过。凶手是戴着手套作案的，因为在手印上采集不到他的指纹。抽屉被翻动过，门窗没有被撬，现场没有明显的打斗痕迹，应该是熟人作案。你怀疑谁？往往最先出现的那个嫌疑人，到最后是第一个被排除的。我虽然不知道这女孩长什么样，但是从这个精美的绣片上来看，我觉得她应该是一个很细腻的人。还真是不容易，要不然也不会叫它是极限运动啊。我们这间俱乐部啊，一共有123名会员，分4个组，逢周末的训练。11号上午，你们这个组应该有31名会员参加了训练，除了王兰身体不适、赵志刚加班没来之外，其他29人都在吗？对，上午9点，王兰呢打个电话给我，她说那天不来了。那你详细介绍一下训练当天上午9点到中午12点这当中的情况。好，那天是阴天，训练了1个小时，就突然间停电了。停电几点？是9点50分，我还看了一下表。停了多长时间？中断了1个小时吧，后来才知道是因为施工切断电缆，10点45分来的电。这段时间会员们都在干嘛？干什么都有，吹牛聊天的、打闹的，到这里的都深沉不起来。其他的呢，我也没特别的注意。你们训练用的服装啊、装备是俱乐部提供还是自备呢？俱乐部有提供，也有自备的。有些会员把自己的装备呢存到馆里，训练的时候再去取。李强先生的运动衣裤就在这个柜子里。不客气。哎，胖子，哎嗨，我这2天特别忙，啊，我可能过不去了啊，好吧？哎，谢谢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哎，拜拜。叫我刘局，忙什么呢？啊，兄弟，你瞧。服装学院去过了啊。哎，怎么看着像选演员呢？从俱乐部到王兰镇最多15分钟。怎么了，韩丽？陈队，交警支队提供了一条线索。
12月11号上午将近10点，一个男人骑摩托车把行人撞倒后逃跑。我查过了，车主叫张平，是某汽配厂老板，同时也是王兰那个登山俱乐部的会员。11号上午，他也在训练馆训练。摩托是我的，那天刚开始训练，李强说家里有急事儿，也得赶回去，我就把车借他开走了。他几点离开的训练馆？9点多。几点回来的？11点多吧。嗨，我没太在意。他有什么急事儿，你知道吗？李强他没说，但多半是为了他那个又费心又费钱的小情人的事儿。什么小情人呢？知道王爱娜吗？演电视剧挺火的，后来加大款吸引了那个。你知道吗？他现在是李强的情人，李强跟我们抱怨好几回了，说他为王爱娜钱花的海了去了，什么都得名牌，说他快受不了了。这是一具冰冻的无头女尸，尸体曾被田鼠严重的咬噬过。从尸体毁坏的程度看，死者至少经历了10批以上田鼠的攻击。我们在尸体上发现了新旧程度不同的田鼠噬咬痕迹。尸体已经完全被破坏，经过对尸体进一步的解剖，并结合砖窑里的环境温度分析，我认为死亡时间应该是在55天之前。这是电脑制作的死者骨骼立体显示，从两侧甲状骨上角骨的骨折情况看，死者是被掐窒息而死。这3块骨头是女性骨盆的3部分，2块髋骨，1块骶骨。它们较小，死者应该是位年轻姑娘，年龄应该是在22岁至25岁之间。骨头的凹槽显示，她至少怀孕过1次。右髋骨比左侧更大更重，而且这块骨的骨窝也比较大。正常人走路的时候，两侧髋骨的受力应该是均匀的。据此，我们就可以来初步的描述死者：不超过25岁的年轻妇女，身高1.60米左右，左腿比右腿短，走路的时候会明显的一瘸一拐，可能得过小儿麻痹或有先天残疾。在尸体一侧采集到的残余血迹，从喷溅情况看，案犯是在窑里把死者的头颅割掉的。另外，窑内残存的血迹的 DNA 也与死者相符。死者裤腿的残缺绣样不仅是首绣，而且是云贵一带少数民族传统绣样的一种。哎呀，可惜没有脑袋呀，不然我通过3维图像用骨骼复原死者原貌的话。行了，你别说了。死者可能是外地人，更可能是云贵2省的人。现在我们要尽快查清死者的身份，弄清楚砖窑是第一现场呢，还是割头刨食的地方。凶手把死者的头割下来，是不想暴露死者的身份，还是有其他什么意思？唐辉，跟我去趟现场。你们仔细看看，这里有没有那天骑摩托车撞人后逃跑那个人？这个叔叔。是他。肯定吗？不会错，这个人当时没有戴头盔，撞了人后还下来看了一眼，然后骑上车跑了。这小丫头眼最尖了，不会错的。谢谢啊。进来。死者手里那2根头发的确是李强的，早看出他不是个好人。还有，我调查了市面上所有的冰镐，几乎都是国产的，没有相似的。那就应该是进口的了。传讯李强。这
这女孩20岁左右，大概1.6米，有点瘦，走路有点瘸，会绣东西。你看，见过吗？没见过。我确实没办法解释，为什么我的头发会在王兰的手里。不过，我还要再说一遍，我不会为了钱去干这种蠢事儿，钱算什么？你先把11号上午训练的时候接到匿名电话那件事详细的说一遍。可以。那天上午，我刚到训练馆不久。喂，我警告你，再不离开艾娜，有你好瞧的。别以为我真的不知道你把这小婊藏哪儿了。电话就断了，我当时有点懵，还以为艾娜的老公真的找到我们家里去了呢。我担心艾娜一个人在家会出什么事儿，所以想马上回去看看。你能确定打电话的是王艾娜的丈夫吗？不能，像是用什么东西捂着嘴说的，但不是她丈夫，也应该是她手底下的人吧。你和王艾娜的事儿都有谁知道？你该问还有谁不知道？公司的、俱乐部的，这种事儿没什么好瞒的。我这个人就这样，爱就爱了。你接着讲11号上午。那天我的车送去修了，我正着急呢，这荒郊野外的我到哪里去打车？刚巧张平出来抽烟，我就借了他的摩托车。到家以后呢？看见艾娜还没起床，什么也没发生，我就赶回训练馆。请你再回忆一下离开和回到训练馆的具体时间。当时走的时候，大概9点半多一点吧，回来的时候快11点了。哟，你也买这个了？我媳妇特喜欢，还想买点。见过这个绣件啊？见过啊，这不是腿有点瘸那姑娘卖的吗？她绣什么外衣、枕套、鞋垫什么的吗？知道她住哪儿，叫什么吗？住哪儿？不知道。张丽，日本的王艾娜，这个是李强的吗？最近他有没有把这个带出去用过？是没用过还是不知道？我不清楚。说对了。请等一下，别跟别人说我在这儿，毕竟我是公众人物。我们想到小莲的住处去看一下。另外呢，我们想找个人详细谈谈她的生活情况。好，这事儿啊，得找吴书记，每天啊，什么事儿他都记。吴书记，嗨，就是我们这儿有名爱管闲事的老吴，一个女同志，就是小莲的房东。好。这个何小莲呐，在我这儿住了19天，整天在屋干活，做完了就拿出去卖。城里头啊有3家店，到这儿来取货呢。哎，钱呢都是现给，每天呢还唱唱歌什么的，是个挺好的姑娘。她就住这屋。
这何小莲突然就走了，东西也没拿。嗨，连个招呼都没打，倒是不欠房钱。晚上10点多人还在呢，第2天人就不见了。可是东西没拿走，我是担心怕她出什么事儿啊。她有男朋友吗？哦，她有一个未婚夫，听说呀是要登记结婚，在我这儿是暂住，是不是为这个事儿啊？这男的您见过吗？我屋里那本啊，什么都有记录，咱们还回屋说去吧。啊，好。要不是你们公安的，我这从来不给别人看。这照片我们带回去用一下。嘿，早知道我多留几张啊！这是小莲为了找工作照的标准照，我顺便就留了一张，做个纪念。何小莲是什么时候入住的？哦，何小莲，贵州人，9月12日入住。哎，你们要了解她哪天的情况啊？你这本上全记着有啊。啊。您帮我看一下她失踪的那一天。哦，失踪。哦，这儿呢。9月30日，星期六，晴，上午9点差5分。喂，是个女的，东北口音，嗓门还挺冲，上来就问我何小莲呢？喂，我是小莲，你是谁呀？哎，大姐，你为什么骂人呢？你为什么骂我呀？小魏，我从来没瞧见小莲跟人红过脸。那天呐，她跟电话里那个东北口音的女人吵架，嘴上说小魏什么的。哦，小魏呀，就是小莲的对象。打那以后啊，小莲的情绪就不对了。我看她哭得挺可怜的，想过去问问，又没进去。心想，明儿个再说吧，谁知道她就走了呢？那您见过这个小魏吗？他们老是快天黑了时候见面，没瞧清楚。您能不能大概描述一下？哦，比您矮点儿，比您瘦，30来岁。小莲和其他人还有什么来往吗？没有，他要是跟别人有来往，他逃不过我的眼睛啊。这个小魏是哪里人呀？哦，小莲的嘴严不说呀。哎，小莲心肠可真好。那天呢，她到我屋，看我手指头破了，拿她的新毛巾帮我包的。您瞧，我这不洗干净了，还没给她送去呢吗？能把那个毛巾拿给我们看看吗？可以啊。是第3玻璃厂。这个毛巾我们拿回去用一下。嘿，这么重要的信息，怎么没引起我重视呢？不行，我又得记忆。国产冰镐造成的伤口和死者的伤口总是有一些微小的误差，但是这把进口的冰镐所造成的伤口和死者的伤口是完全吻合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确认，杀人凶器就是这种类型的冰镐。冰镐虽然被清洗过，但仍能检测到微量的残存血迹，而且血型和 DNA 都跟死者完全一致。镐柄上留有残缺的指纹，经鉴定也是李强的。现在所有证据都指向李强，他也有作案动机。养活一个漂亮女明星，这笔投资可不小。他收入虽然很高，可毕竟不是印钞机。可以结案了吧？
越是有这么多的证据集中的指向了一个人，越有可能是精心设计的局。你们想，案犯煞费苦心地伪装了现场，可却用自己的兵镐杀人，然后又把这个凶器带回家。这倒也是啊，以李强的性格背景，他的确不会这么愚蠢。只有你才那么愚。咱们还是来看可以确定了的因素，2点：谋财害命，2是熟人作案。我想，除了李强之外，如果还有哪个死者认识的人，同样也知道这60万块钱的事儿，这将是本案的关键线索。王兰取钱的事儿，你跟别人说过吧？还真有这么回事儿。9号的那天晚上，我跟几个朋友在打牌。哎，猪啊，想什么呢？你真的要跟王兰合作开店呀？我看人是不会错的。王兰啊，她不仅能干，而且绝对有财力。前期各投入60万，明天她就到银行把钱取回家，后天一早交给我。完了呢，我们再一起去跑开店的事情。当时在座的都有谁啊？都是一帮俱乐部的朋友。陈华、许江、李志英。不过陈华他是星期6那组训练的，许江、李志英和我是一组，星期天训练。陈华，11号星期天上午你在哪儿？星期6训练累了，星期天在家休息1天。李志英，9号那天晚上你在干什么？和朋友打牌。11号上午训练的时候，你有没有离开训练馆？没有。许江，建强生命保健品有限公司董事长兼总经理。11号我在馆里训练了一上午，我真闲不住，没轮到我攀岩的时候呢，我就练其他器材。因为器材有些破旧，我就发了些牢骚，教练呢就有些不满。快11点的时候，我俩吵了起来。张平呢，这时候过来就给劝住了。快11点了。没错，差几分就11点了。对，没错。我那天上午是和许江吵了几句，他是诚心找茬，设备是什么样，他心里一直很清楚。突然吵吵这些，这不成心吗？我本来是不想跟他吵，可我一开口呢，他就给我顶起来了，被张平给劝开了。许江说的没错，11号上午我们一直在训练，大概快11点了，他因为一点小事儿和教练吵起来了，是我把他们劝开的。哎，兄弟，怎么样了？出来了，头发和死者的 DNA 比对完全一致，可以确定无头女尸就是何小莲。弄不好就了解点情况。哎，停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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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，下来，你们哪儿的？你们哪儿的？我是公安局的。是这么回事，这厂子啊，我打听了，离我们家很近，所以呢，我就来了，想再了解点情况。大妈，这破案啊是我们公安局的事儿，您就别忙活了。他会把大妈送回去。那个公安同志，大妈，我只是想了解点情况。对对对，没错，就这女孩，腿瘸，她对大刚特好，大刚也特喜欢她。魏永刚是哪天不见的？快11了。对，那天他老婆突然从东北老家过来找他。谁老婆？这么说，魏永刚已经结过婚了。他儿子都快7岁了，一直在老家由他爱人带。何小莲知道这事儿吗？大刚一直瞒着他。魏永刚是几点走的？快10点了，连着上了夜班，请假走的。11放假，2号我说去大刚家看看，结果房东说大刚1号就带着他老婆走了，回家了。好吧，能不能带我们到魏永刚的住处去看一下？带回去。11点半，陈华一直在家，而李志英又有证人证明，在训练结束前他没有离开训练馆。至于许江，他也没有离开训练馆，证人是教练和张平。似乎案发的时候都有不在现场的证据，肯定有人在撒谎。
训练了1个小时，就突然间停电了。停电几点？是9点50分。我还看了一下表。停了多长时间？中断了1个小时吧。11号我在馆里训练了一上午，快11点的时候我俩吵了起来。张平呢，这时候过来就给劝住了。快11点了。没错，差几分就11点了。许江说的没错，11号上午我们一直在训练，大概快11点了，他因为一点小事儿和教练吵起来了。许江、张平都在撒谎。对，供电局证实，11号上午9点50到10点50俱乐部停电，而张平和许江都说他们训练了一上午。快11点的时候，许江还特意跟教练吵了一架，再由张平来证实。有点煞费苦心啊。我们也证实了，从训练馆到王兰他们家楼下开车最多用15分钟。李强是9点20左右离开训练馆的，然后张平和许江偷偷溜出训练馆，开车到王兰他们家作案，在11点之前又翻回训练馆，时间上完全来得及。他们俩是精心的伪造了现场，将李强的头发放入了王兰手中。许江的保健品公司已经接近倒闭了，急需一笔钱救急。那张平，两人从小学到初中在同一学校，父母同一单位，住同一大院。嘿，这俩玩的够深的啊！这不明摆着给咱们设了一局吗？走，打草惊蛇去。许江，11号上午停电了1个小时，可你为什么说那天你整整训练了一上午呢？这可能是我记错了。这边。走吧。请进吧。宋队，魏永刚的指纹与死者颈部的指纹完全吻合。我已经从魏永刚的老家查到他现在的住址。好，你来的正好。刚才我分析了一下那天的情况，30号上午刘彩芬给何小莲打电话，何这个时候知道魏早有妻室，当晚约他见面，在他们经常约会的那片废砖窑。小莲，小莲，怎么了？为什么骗我？你听我跟你解释好不好？说和我结婚，你有老婆！你听我跟你解释，小莲，你有老婆！你有老婆！我骗我！那边好，跟我来。那边。魏永刚到底哪儿去了？吃午饭后就说上街上转转，是那小贱人自己带刀去的，是自杀，跟我们家大刚没有什么关系。是我。什么？魏永刚自首了？你们来的时候我看见了。我现在对警察很有感觉，就是你们不穿警服，我也能看得出来。我想报应总算来了。其实小莲死了，我也就死了。这么单纯善良的女孩，我爱她。我怕她知道我结婚的事实，但是我更怕我失去她。
去年她怀了1次孕，就老是跟我提结婚的事。我答应了她，可从那以后我就一直在想，我怎么离婚。谈9月30号案发当晚，我老婆不知道从哪儿弄到小莲的电话，直到我跟小莲见面，我才知道。当我跟她承认了我有了老婆以后，我也不知道她哪来那么大力气，她像是疯了一样的打我。她要求我马上跟我老婆离婚，不然的话她就死在我的面前。我把什么都给了你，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我死给你看！怕她做出什么傻事来，就去抢她的刀。把刀给我！我死给你看！刀给我！哎呀！我也说不清是为什么，是害怕，还是我一下子掐住他的脖子。我确实不是故意想杀他，如果他不是那么拼命的打我，我也不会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我也不知道我是怎么想的，就用那把刀割下了他的头。和刀一起放到了我的书包里。我背着他沿着公路乱走，我不知道我走了多远，走到了一棵树下。我把包埋到了树下。警察，别动！别动！9号晚上，我们在李强家打牌，听说第2天王兰要取钱，我太需要这笔钱了。到了夜里，我找张平商量这事儿。第2天是10号。我和张平商量，等搞到这片之后呢，把它栽赃给李强。我们算计好了路程和时间，本想趁着11号上午训练王兰不在家，我们溜进去。谁想一到训练馆就听说王兰今天不来了。那个电话是你打的？我躲在3层给李强打电话，李强正着急呢。张平假装抽了烟出现他身边。然后李强借了张平的摩托车，就赶紧往家赶。然后我们就开着车来到了王兰家。哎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快请进，请进。唐辉，有人找你，来看看，人这边。哎呦，吴大妈，你怎么来了？来，坐吧。我回家呀，越琢磨我越觉得我笨。这么重要的东西怎么能放在我那儿呢？
还是交给公家。哎，不，大妈，这可是您的私有财产，我们怎么能要呢？那也好，我先替你保管着。哎，不过呀，我这里边啊还记录了好多有用的东西呢。不信，我给你念几条。10月3号，请记得订阅频道，请记得在影片下方帮我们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